做废钢生意的老板和做这个汽车回收生意的老板往这看了。我们公司自主生产的400吨的液压打包机，料箱的尺寸是2.6米乘以1.4米乘以80公分高，它的粗块尺寸是1.2米长，60公分宽，60公分高。这个粗块的重量能达到800公斤到1吨，它的实产是在7吨左右。有需要这款机器的老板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或者打电话。